太子在洗澡，你稍等会儿。小师傅，小豆子，也不知道是谁说。开门呐！开门呐！开门呐！谢谢。哎，太子吩咐过，他想什么时候来，就随他吧。小师傅，小师傅你在吗？小师傅你在里面吗？太子在洗澡，你稍等会儿。小师傅，小豆子，满月夜已过，你为何还未出宫？我怕是一时半会儿回不去了。为何？就是满月换身那天，珠子莫名其妙就碎了。真走不了了？那我就放心了。要是我当时把月灵珠藏在口袋里不拿出来，也许它不会碎了呢。哎，怎么办啊？想走。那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？对了，为什么我今天刚落水你就赶过来了？我路过而已。嗯，这回东宫也不经过那条路啊。干嘛？你还审问我啊？我走哪条路你还管得着？还有啊，换不了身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怎么不早点跟我说？害我白白郁闷了这些天。我想跟你说了呀，我眼巴巴的过来找你，结果你跟我说无关人员，还让我请回。还委屈你了？我当然委屈了，我这人生地不熟的，好不容易认了一个小师傅，结果还给我甩脸子。也不知道是谁说，小黄鸭有自己的想法。这跟小黄鸭有什么关系啊？那，你那个朋友，那个小黄鸭，他是回池塘了，还是被做成烤鸭了？耀儿，耀儿，哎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小师傅，怎么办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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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怕什么？随我一同出去就好，母后又不会杀了你。不是，他肯定是因为那个我落水的事情来找麻烦呢。他要是看到我还在这看你洗澡，那可就火上浇油了呀。你什么时候看我洗澡了？不是，他会误会的呀。哦，我今天来找你就是让你帮我跟梅玉善说话的。我是没关系，但他是个大小姐，细皮嫩肉的，他不能有事儿。